大家好，欢迎回到马之优达的频道。上集我们说完猎魔录所有的技能盘点，对吧？在整理猎魔录的技能的时候，当然也会重看整部动画。每次看到猎魔录帅气的场面，就会忍不住看多几下。就想说，那就让大家也回忆一下转身史莱姆里帅气的场面吧。所以今天要为你们盘点的是关于我转身成为史莱姆这档事动画里的10大帅气场景。史莱姆里有不少帅气的场景，马兹很艰难的才选出了10个。如果有你们认为很帅但没有入围的场景，可以在留言区跟我分享哦。排名不分先后，是根据场景出现的顺序进行排序的哦。毕竟都很帅，要做一个排名实在是太难了。好啦，那现在就让我们开始吧。では行きましょう。本影片由情趣梦天堂冠名播出。猎魔录吃猪头王。猪头王可以说是史莱姆里出现的第一个大 boss。大贤者第一次掌控猎魔录的身体替他迎战，就是对付猪头王。在这之前，大鬼族为了对付猪头王也使出了浑身解数，打斗的场面都很精彩，但当中并没有让我们觉得特别帅的场景，反而是后面猎魔录吃猪头王这边更能触动我。这里没有过多炫炮的特效，也没有前面那么密集的战斗输出，多了猎魔录和猪头王的对话。即使死在临头，猪头王都不想放弃，他不想让同伴承受罪孽，猎魔录却在这时告诉他，他会把他们的罪孽全都吃掉。这里谁看了不想说一句萌王好帅呀！而猎魔录也真的兑现承诺，吞噬掉了他们的罪孽，他们一族也终于从饥饿中解脱。老实说，当猪头王被吃掉后，猪头王所在贫瘠的大地变得生机勃勃。虽然静的死去也让大家痛哭流泪，这一幕猪头王的死去也真的很让人感动啊！密利姆消灭暴风大妖窝。看了密利姆打暴风大妖窝，真的不得不感慨，这家伙不愧是令人闻风丧胆的破坏的君王啊！凶平得令人畏惧啊！暴风大妖窝来袭的时候，猎魔录的手下们加上天翔骑士团，甚至猎魔录自己亲自上阵都无法将其击败，只对其造成3成的伤害。还好猎魔录过后发现，存在于暴风大妖窝体内的法比欧是来找密利姆的，猎魔录才好让密利姆出手。密利姆还真的是轻轻松松一招解决，而且还是已经手下留情了。这是对手下留情有什么误解吗？还好密利姆是友军，不然这时的猎魔录根本没有胜算啊！猎魔录打天空龙。第一季的史莱姆到后期，其实我个人觉得有点拖戏，节奏相较上半段也没有那么紧凑。但猎魔录轻松解决天空龙，这里还是很帅的。那时候的他已经见过大场面，区区天空龙对他来说不算什么。虽然这家伙明显是来打酱油的啊，不过猎魔录也是因为打败天空龙，才会结识商人摩迈尔，开通了坦派斯特的贸易之路。所以说酱油瓶偶尔还是有帮助的耶！猎魔录暴食者。兽王国的人到访坦派斯特，为了测试他们有没有平等交往的价值，一来就开打，紫苑更是火力全开，结果开太大收不回去啊！真不愧是个没有猪菜看着就不行的笨蛋。最后猎魔录出来收拾残局，但那个对话老实说有点唔疼。大丈夫だ，我を信じろ。猎魔录紫苑 CP 我可以。排除这个唔汤的对话，猎魔录一个暴食者就解除危机，确实很帅，也让兽王国的各位刮目相看，两国之间建立良好关系。日向的灵子崩坏。我个人觉得和日向比，克雷曼真的是很弱啊，以至于后面打克雷曼我都觉得略显潦草。亏还是子安5人帮你配的，克雷曼你就争气点呐！剧本写我必须要这样死的，关我屁事哦！虽然说后面的猎魔录已经是魔王，战斗力和之前完全不能相提并论，可是克雷曼计划那么多，最后那么简单被打败，还是有点可怜。回归正题，日向这招灵子崩坏打猎魔录的时候，猎魔录如果没有制造分身提前逃脱，转身史莱姆到这里已经完结了，可想而知日向有多强。
不过我也很好奇，变成魔王后的利姆路和日向开打，到底是谁会赢呢？那就只能期待下一季能看到啦。利姆路神之怒。提到帅气场景，当然少不了神之怒啊！这时的利姆路已经不是以前的利姆路了，他已经认清了现实和人类的丑陋。只有他们的存在被认可，才能去讲和人类和平共处这件事。为了复活伙伴，利姆路也不惜成为魔王，甚至为了快速收割灵魂，创造了神之怒。为了不让到手的灵魂有机会逃跑，还提前张开结界，一个也别想跑。但要不是人类入侵他的国家，残害他的人民和伙伴，利姆路也不会下狠手。失去伙伴的怒火，还有被自己一直想与其和平共处的人类背叛的痛苦，化成了神之怒。不过动漫播出的时候，很多人都认为这段应该要是很帅的场景，动漫里表现的略显潦草。但我个人是觉得动漫的表现其实也不差，尤其是利姆路在空中听着大贤者播报死亡人数的样子，确实有种死神降临的感觉。虽然第二季动画感觉是有种资金不够的感觉，有一大半的时间都在开会，真的皮有拖戏的嫌疑啊！看起来没有第一季精致，虽然我自己是可以接受啦，所以我想这也是大家觉得神之怒略显潦草的原因。当然，动画组可能也有自己的考量和想法，以及分镜的问题。无论如何，动漫里的神之怒，我个人觉得还是很帅的。智慧之王收集灵魂碎片。即使用着同一个身体，但智慧之王的帅气和利姆路真的完全不同啊！利姆路就算强，给人就是有一种傻白甜的感觉，智慧之王就完全不同了。一出场就让人觉得是大佬，大佬也狠话不多，直接就开始进行还魂秘术，发现魔术不够，就用自己的生命力抵。但迪亚布罗及时赶来，贡献了2名魔将，填补了所需的魔术量，这才让所有人都完好无损的复活了。之前智慧之王算出复活成功的几率是3.14%，但他其实没有告诉利姆路，那是他成为魔王之前的几率啊。蔬菜灵子暴走，オーバードライブ！蔬菜其实真的是深藏不露啊，平时是一副贤妻良母、温温柔柔的样子。谁知道他竟然可以凭一己之力打败死灵王，某种程度上比笨蛋职员还要靠谱呢。做的菜又好吃，不会毒死人。虽然猪菜腹黑这点是很可怕，但利姆路的正宫之战，我还是投猪菜一票啊！那我就可以带走紫燕。当然，猪菜除了展现自己隐藏已久的实力以外，也给大家展现了他对利姆路的忠诚程度。无论是灵子暴走，还是前面的神圣福音，都属于神圣魔法。死灵王根本不敢相信魔物可以使用神圣魔法，但他曾经是祭司，因为被背叛，丧失了信仰，变成闲杂。他以为自己再也不能使用神圣魔法了，但猪菜告诉他，所谓的神圣魔法，是只要施术者相信奇迹并祈愿，任谁都能凭借着强大的信念将其实现。而猪菜强大的信念的来源就是利姆路。死灵王因为猪菜的魔法而解开了束缚，还决定要利姆路成为他们新信仰的神。我是很好奇之后利姆路见到他们会怎样，亦或是不死族看到他们的新神是一只史莱姆，会不会放弃信仰呢？维尔德拉和密利姆对打。维尔德拉用哈多肯和修六肯这个场景真的是又帅又中二，没想到维尔德拉看个漫画还能看出新的技能啊！不像我们看再多也学不会。这个场景也在播出的时候制造了不少的话题，毕竟现在比较少看到这种 crossover 啦。虽然比不上恶搞之王银魂，但这波操作确实也给动画增添了不少热度。利姆路暴食之王对克雷曼的龙脉破坏炮。克雷曼的最终奥义被利姆路随随便便一个暴食之王秒了，还真的是对他一个大反派来说莫大的侮辱啊！好歹也是个魔王啊！克雷曼把自己变成一个怪物都斗不过利姆路，这大概就是主角和配角之间的差别吧。不过克雷曼中庸小丑连的伙伴早就提醒过，他比他们都弱，所以不能自己一个人乱来。但等他醒悟，已经太迟了。
他最终还是只能被利姆路打爆，一事无成的死去啊！哼，从他伸出6只手开始，我就知道他是个弱鸡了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我个人认为史莱姆里最帅气的10个场景啦。通过这次的盘点，我也发现，虽然第2季相较之下没有第1季的精致，但打斗场景在后期也更多。第1季的时候，利姆路忙着建国，没什么打架；第2季斗争才开始，坦派斯特也遭到巨大变故，还有魔王的盛宴，所以第2季打斗比第1季多，也可以理解。不过我也发现，利姆路就算成为魔王之后，还是暴食之王打天下。果然技能不用多 ，OP 的一招就足够了。还想看我盘点什么的话，可以在下方留言告诉我哦。我是马兹，那我们下期见。